大家好，我是孙小迪，欢迎来到广告导演的十二项工作这堂网课。那今天我们来讲的是看景辅警，看景指的是团队的主创第一次到场地。那谁在之前去过呢？是制片或者是制片助理。一个场景在被主创去之前呢，肯定是有人去找的，找场地的事情是制片组的事情。那就是说，制片助理去过几个场地之后，那经过导演的挑选、客户的确认，我们去选了一到两个方向，然后我们主创团队去那儿看景啊，这是看景。什么叫副景啊？副景一般往往指的是就是说要去再次确认一下，再次确认一下肯定是有它的目的的。比如说我们去一个要拍清晨的楼顶，那看景的时候可能不是清晨去的，副景的时候我们就去更精准一点，在清晨去楼顶看一下。或者是说，我们就是场地是在棚内置景的。那当场景搭好之后，起码搭好80%嘛，那就是主创团队再去场地啊，去看一下，提前把灯光的事情能落实尽量落实，同时看看有没有什么问题啊。这是看景辅警。看景的时候还没定场地，所以你去了，大家可能主要问题在于选择一个最合适的场地。那如果有了辅警，一定是确定了用哪个场地，那我们到那儿更多的是去把脚本的东西一项一项的去模拟执行。这种模拟起码是带着我们主创人员的眼睛啊，带着思路去聊的。在看景辅警中，我觉得最重要的是什么？最重要的是在于导演和摄影师的沟通。在看景的时候，我觉得在于每个场地要走全。比如说天台，我们可能有2到3个选择，这2到3个你都要去看。那就是导演和摄影师呢，一般到了个场地呢，可能你会跟摄影师沟通一下，说这个场地拍什么样的戏，那你觉得在这儿拍是不是这样会好一点？然后听听他的意见，他会觉得哎不对，我觉得那样会好一点。那你们就完全沟通对这场地的一些理解和应用，这只是一个初步沟通，都是个人的一些当时的第一选择。那他的沟通有助于你，帮你去选择合适的场地。那副警的时候呢，就是我们要怎么工作呢？那到了副警的环节啊，其实场地一定是在上一次的 PPM 中有了确定了，所以副警呢就是去了之后要谈在这个场地怎么拍，然后呢每个部门就就着拍法会进行具体的工作。那我们一组人到了这个场地之后呢，那这个时候就是可以大家各自去想镜头，但是我建议呢，如果说可以的话，还是导演先去介绍一下，说这是楼顶，我们要拍什么什么什么啊，演员多大，什么样的表演？那我觉得这个镜头是不是希望想要的是这样？你先介绍一下。那这样的话，你介绍完脚本内容之后，那你可以再分头聊一下，或者大家主动找你聊，你就摄影师说，那可能这个镜头我觉得是不是我们动一下比较好啊？那是怎么动呢？是在楼顶，我们是用一个小飞机航拍动呢？还是说我们去弄一个 panzer 简单动一下，上炮可能执行程度有点做不到。那你跟摄影去聊一下这镜头可能想怎么拍，他好下器材单吧。那比如说聊着聊着遇到困难了，说我们小飞机飞一下，但是能不能飞呢？这是在 CBD 呀，那可能问一下制片说，哎，怎么确认一下，现在 CBD 内可不可以小飞机能飞不能飞，有没有航空的这个管制？啊，你看，就是聊一聊就出现具体的问题了，所以需要去聊嘛。这是跟摄影师这边，那跟美术那边基本上他去那儿他会很忙的。他到一个场地，他可能有些要置景的东西或者一些尺寸，他会去量的，然后他会去想人物的服装颜色大概是什么样的，他从颜色上会有一个把握，所以他是有些具体事情可以做的。那我觉得你要有事情的话，就跟美术聊一下，你提一下你的想法，你说，哎，这个场景我觉得带的天空蛮不错的，是不是人物的衣服是天空色？我们就要它融合。你要是没有什么具体想法的话，也没有必要特意去聊嘛。这是在副景的时候跟美术之间。那副景的时候还有谁去呢？有灯光师。灯光这部分呢，其实更多的是由摄影师和灯光师俩人来商量着掌控嘛。所以一般灯光师都是跟摄影师沟通的。那我觉得，如果你对灯光也非常有了解，你可以叫着摄影师一起跟灯光师去沟通嘛，因为你的想法也要说给这部门的老大听嘛，对吧？
那如果你没有什么可沟通的，也没有关系，因为你只要把你的想法跟摄影师沟通就可以。那摄影师是这个摄影部门的一个 leader 嘛？道具师去了干嘛？他主要是去，如果这场景，比如说还是天台，如果需要一个男主角飞纸飞机的话，他要去那儿感受一下风速是怎么样的，大概什么样的飞机能飞，对吧？所以他去那儿有些具体道具的事情。那这个时候，我觉得他有他忙的事情，如果没有特殊需求的话，也不是一定有什么沟通的。所以在看景、复景的现场啊，导演还是要抓住机会多跟摄影进行一些沟通。那好的，这是关于看景和复景的部分，也是我们这堂课的内容。那我们下一堂课会介绍一下在置景这个环节上导演该做什么，那又跟谁的沟通比较多，大家又是怎么样工作的，我们下堂课再见。